莫过于这两位，那就是败犬女王的阮经天以及痞子英雄的赵又廷了。这两位当红炸子鸡最近夹着超人气一起合拍了电影，但是却传出了两个人王不见王有不和的消息，一块来看看到底怎么一回事。戏片头火药味十足，没想到外传两位当红的戏剧小生下了戏也是互砍不爽，内斗传闻不胫而走，导演忙澄清。他们感情真的非常好，真的非常好。像前天也是拍，我说小天被打，小天也被打得奄奄一息了，就非常辛苦。可是最后我要拍 Mark 一个，他看着小天那么惨，他不忍的表情，我就说那需要小天来帮你躺在地上做那个戏吗？ Mark 就很体谅他说真的不用他太辛苦，于是我就去帮小天演了。徐丽说明两人没嫌隙，还会互相体谅。访问过程中，全体剧组人员满头大汗，可见拍戏不容易。而赵又廷还因此求助中医治腿残。自从痞子就有一些旧伤吧，就大腿拉伤，那这次可能就有没有做好自己应该要做的暖身就上了，所以就有点拉伤，然后膝盖有点撞到。电影2010年才上映，电影也才开拍第9天，没想到话题就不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